全国的高速公路收费站从今天晚上12点之后就要走入历史，不止900位收费员离情依依，很多用路人也特地走人工收费车道向这些收费员致意。不但有人送卡片，还有民众呢当场就掏出了红包。虽然钱不能收，不过民众的好意让收费员心里觉得很温暖。拜拜。手拿票券挥手道别，走过40年的人工收费将在午夜正式走入历史。辛苦了，拜拜，谢谢。不舍再不舍，900多名最后国道收费员拿出最亲切的态度，接下用路人手中的一张张票券，心中百感交集。我做快差不多16年，快16年。往年的跨年都怎么过的？收费站啊，就是辛苦你们啊，对啊，主要还是这些。感动道谢，民众送上小卡片、红包及热乎乎的热饮，替辛苦的收费员在10度低温下暖暖手。还有民众即使已经装了 eTag， 还是要来将手中最后一张回数票最后一次递给收费员，见证历史。今天最后一次了，想要体验一下。对啊。你说要裁撤掉是不是？对，觉得蛮难过的。对，因为有人收的话比较有方便啊。凌晨一过，计程收费就将全面上路。对末代收费员而言，今夜开始将会有全新人生。带你去看5月天跨年，这让我很开心。人工收费最后一天，随着新营收费站鞠躬歌，深深一鞠躬，正式画下句点。记者郑总理佩璇台北采访报道。